本期和大家聊一聊拖车啊，我这边选择的是一个露营车啊，这个露营车就是在我们出门的时候放在后备箱可以收纳起来。那么这个露营车呢，我跟大家选择的不一样啊，我选的是这种可以侧开的。侧开的话，然后我在后面放了一个这种折叠的收纳箱，这个收纳箱它可以当坐凳使用，所以它表面是有一层棉的，坐得很舒服啊。就是这种看品牌吧，有些这种侧开的话，它的质量还是很好的，它是能承重的。然后我在左侧呢装了一个这种广角镜啊，这种广角镜啊，就是我们自行车上用的，自行车它捆在车把上的，就捆在这里啊。然后这里也是啊，前面装的是这种灯啊，这种也是自行车的尾灯啊，后面也装上的，后面就装的红色的尾灯啊。这种尾灯它是充电的，就是我们按一下它可以换模式，然后长按是关闭的，它就是我们用那个数据线充电啊，充电可以用啊，它的很多种模式。这个我很多遥控车上我也是改的这种灯啊，我觉得还可以啊。如果去公园的话，带着小孩子啊，小孩子比较怕晒，稀明冷的，那么这里就装了一个这种可以伸缩、可以折叠的这个雨伞架，这个可以往上下伸缩，这里也可以折叠，就是你想找一个合适的角度也可以。像我现在这个选择的是一个2折叠的，大家可以根据需要也可以装3折叠的。在这个雨伞架上面我还装了一个喇叭啊，就是我们捏它就会响。这个喇叭你想装在前面也可以啊，装在前面的话可能会好一点。我现在只是临时装在这里，装在后面了。侧开的好处就是我们人上下是比较方便的，就直接这样坐上来，然后这边也可以当扶手，也可以，或者你想靠背也可以啊。它其实很结实的。这种牵引车就是我们如果你没有 A2 驾照，没有16驾照，你不晓得开，那如果有的时候开得不好的话啊，人坐在后面，我们在公园玩啊，人坐在后面就是有的时候会甩飞，会侧翻。那如果你是侧开的话，我们脚直接一伸就到地上了。那如果你是有一个围栏，包括有一个铁架子的话，你那个脚就不方便了啊。所以我综合这些考虑的话，还是选择了侧开。那侧开的话，相当于来说，我们装那种大东西，装大件，因为它边上没有这个骨架，所以说你装很大的东西鼓起来的话啊，边上这个布可能就会变形或者不好看。但是如果你是说你偏向于去做人的话啊，像我这样的话用个侧开的，我觉得是非常合适啊。像整体效果，它就是像一个黄包车一样。这个买的也很便宜，我这个是一个10寸的侧开的，然后我这里呢券，它上面还有带一个桌板，折叠的桌板，一起才130块钱，所以我觉得还是很划算的。然后这台车呢，像上一期我讲到了这个露营车的一个连接的套件，那我就把前面的这个杆子缩短了一点点啊，就是我直接就是这一根 M8的，直接就伸到了里面，然后我这里加了一个弹簧，就是我们在刹车的时候啊，它可以往前伸。我只有在另一端固定了，这一端没固定啊，所以我们这个它相当于在里面可以伸缩啊，就是跟真车的拖车也有很多是有这种设计的，这里加一个弹簧。这个拖车的整体情况就是这样。现在体验下来的话，就是如果是你重量比较重，你有100-200斤的一个大人坐在后面，那可能就是刹车的时候或者怎么样的，下坡的时候这个车可能刹车不够。就是我在想有没有谁能去设计一下，我们针对这2个后轮去给它做一个刹车啊，就是改造一下。我们可以在这里做个架子啊，然后用个东西什么去抵住它，两边同时的去抵住它，就是做一个刹车。刹这个后轮的话，我觉得会好一点，就是对整体的这个车子的这个稳定性会好一点。坐在这个露营车上开了几公里，有一个比较大的感触就是就是我们如果是城中村或者是什么地方老路烂路不是很平，没有就是那种水泥路，而且是烂路的话就很颠所以我们这个坐垫一定是要搞一个软一点的，像我这个很软就是这个就是一个折叠箱子，它可以折起来的，就是我们放在车上也方便。它展开来就这么大，它折起来的话就这么大，就这么厚，它全部可以收在里面所以我觉得坐垫一定是要搞好一点的坐垫就是大概就是这样子这个车的情况。Go go go， 出发喽！下辈子我只想做个不会长大的孩子，有人取暖，有人依靠，不会有太多心事，用最天真的橡皮就能擦去生活的争执。